小朋友们，欢迎来到晴天故事屋。今天我们要开始一段全新的连续冒险故事，贝尼与莹莹的森林冒险。这是一个关于勇气、友谊和善良的奇幻冒险，每一集都会带你探索森林的秘密，遇见神秘生物，并学习重要的品格与价值观。准备好了吗？那我们开始吧。森林的夜晚一如往常，安静柔和，带着草香。小熊贝尼蜷在树洞里，抱着他最喜欢的软软枕头，准备睡觉。可是叮铃叮铃，一种细细的声音从远处飘来，不是风声，不是树叶掉落的声音，也不是虫儿的鸣叫，那声音像是一串星星碰触在一起的小小铃铛。贝尼猛地睁开眼，是谁在叫我？声音又来了，叮铃叮铃，这次比刚才更清晰，仿佛就在森林深处等待着他。贝尼坐起身，耳朵微微颤动，心跳加快。好奇怪，为什么只有我听得到？他悄悄探出树洞，看见外面的夜空亮着温柔的荧光，而森林深处有一条闪亮的光在闪。我要不要去看看？贝尼有点害怕，但好奇心像一只猫，轻轻拨着他的心。终于，他深吸一口气。好吧，我只看一眼。贝尼带着他的小灯笼，小心翼翼地走入森林。贝尼越走越深，森林却没有变得可怕。相反的，周围开始出现微微发光的粉末，像萤火虫，也像星光。哇，好漂亮！贝尼的眼睛亮了起来，那些光点慢慢连成一条温柔的小径，就像是在引路。它们轻轻漂浮在地面上，不高也不低，刚好可以让小熊看见。你们是在带我走吗？贝尼轻轻问。星光粉末没有说话，却闪烁了一下，仿佛在回答他。贝尼鼓起勇气，迈上星光小径。走着走着，他听到了另一个声音，轻柔温暖，像在森林里很久以前就存在的声音。贝尼，来吧！贝尼吓了一跳，抱住灯笼。谁？是谁在叫我？声音却不再出现，但星光小径变得更亮，像在告诉他，前面还有更重要的东西。贝尼吸了一口气，继续走。不久之后，他看到一个熟悉的身影，正在树枝上等他。贝尼，你怎么会半夜跑出来？原来是小狐狸露米。露米，你也听到那个声音了吗？露米摇摇头。声音？没有啊，可是我看到一条光路，就想到一定是你。贝尼松了一口气。我也是，我觉得有什么在呼唤我。露米歪着头。那我们一起吧，不管是什么，两个比较不怕。贝尼感动地点点头。于是，小熊与小狐狸一起沿着闪闪发亮的小径前进。他们不知道，真正的冒险才刚刚开始。星光小径越走越亮，像是一条被月亮亲手画出来的路。贝尼与露米走到一片从未看过的空地，空地中央立着一块古老的石碑。石碑并不巨大，却给人一种安静而温柔的感觉，仿佛他在那里守护了数百年。贝尼小声说：我从没来过这里。露米点点头，我也是，这个地方好神奇。突然，石碑上浮现出细小的光纹，光纹像细细的星辰聚集起来，慢慢形成文字。
贝尼瞪大眼睛。他在写字。露米退了一步。哇，是魔法！星光在石碑上排成一句话：森林需要你的勇气，请跟随星光，找到真正的心之灯。贝尼皱起眉。心之灯是什么东西？露米轻轻触碰石碑。也许他在等待谁能找到他。石碑忽然发出一阵柔和的铃声，那声音正是贝尼刚才听到的叮铃叮铃。贝尼倒吸一口气，原来刚才是他在叫我。露米侧头。也就是说，森林在找你。贝尼被吓得尾巴直发麻。找我？为什么？就在他说完的那一刻，石碑前的地面突然亮起一团圆形光圈，像是一扇光做的门 slowly 打开。露米，我们要进去吗？露米握住贝尼的爪子。进去，不然你会一直好奇到睡不着。贝尼愣了一下，然后猛地点头。于是两位小小冒险者踏入了星光之门。森林的风轻轻吹过，好像在祝福他们。光圈的内部没有森林，没有风，没有声音，只有一条由星光组成的温柔长廊。贝尼抓紧露米。这里是不是太安静了？露米拍拍他的背。没关系，我们一起。他们一路往前走，光廊尽头出现一条小小的坡道，像是通往地下。当两人步入坡道时，地面忽然微微震动，啪啦啪啦，四周的岩壁亮起一颗颗像蓝色萤火虫般的小石头。哇！露米抬头。这里是洞穴？贝尼小声问。可是为什么会亮？露米眯着眼。这些石头好像认得我们。他说的没错，那些发光的石头并不是随机亮起，而是随着贝尼与露米移动，温柔地跟着发光，像在为他们照路。洞穴并不窄，而是像一个古老的秘密大厅，寂静却不阴森。走着走着，前方出现了一个巨大的圆形室，室中央漂浮着一盏灯。那盏灯不像灯，也不像火，它像是一颗被风轻轻托起的光球，温柔地跳动。贝尼惊讶地张大嘴。露米，那是……露米微笑。心之灯。贝尼。可是为什么是我来找他？露米转过头，看着贝尼那双善良却总是有点害羞的眼睛。因为你心里一直很亮，只是你自己不知道而已。贝尼耳朵唰的一下红了。我哪有那么……话还没说完，心之灯忽然轻轻飞起，朝贝尼靠近。它没有热度，却带着毛茸茸的温暖。灯光轻轻绕着贝尼转了一圈，像是在确认什么。接着它落在贝尼的手心。露米，他喜欢我。贝尼吓得跳起来。露米哈哈大笑。不是喜欢，是选你啦。选我？露米眨了眨眼。因为你就是他在等的冒险者。贝尼。等我做什么？就在贝尼发问的一瞬间，心之灯投射出一幅光影地图。森林的各个地方像星星一样亮起，有的蓝色，有的绿色，有的粉红色。最中央，一小块区域闪着急促的红光。露米的眼神变得认真起来。那是森林最深的地方。贝尼吞口口水。看起来不太妙。露米拍拍他的肩。所以才需要我们。贝尼抬头看着那些光点，心跳扑通扑通。他不知道这趟旅程会遇到什么，
但有一件事他知道得非常清楚，他不能退缩。带着心之灯，贝尼和露米缓缓走出洞穴。洞穴外，眼前突然出现了一片从未在任何地图上出现的神秘景色。那里有一座湖，湖面静得像一面完美的镜子，连风都不敢打扰它的安宁。湖水反射着天空，却又像隐藏着另一个世界。露米轻轻抖了抖耳朵。贝尼，我觉得这里不是普通的地方。贝尼刚想靠近湖边，忽然一阵轻的像呼吸的声音从湖中央飘来，回来。露米吓得跳到贝尼背上，但贝尼却感觉到一股温柔的力量在召唤。你听到吗？贝尼问。露米小声回答，好像有人在叫我们。湖面微微涟漪，仿佛有人轻轻敲了他一下。贝尼靠近湖边时，一道淡淡的光从湖底升起，那光线在水里扭转，慢慢形成了一句话：只有最真实的心才能听见被遗忘的回声。露米瞪大眼睛。这湖会说话？贝尼轻轻点头，却没有退缩。也许他是在告诉我们，这里和心之灯有关。湖面闪起微弱的银色光点，像无数记忆在水上跳舞。忽然，湖中央的水面裂开一道光缝，一道由水与光组成的湖心小径缓缓升起，延伸到湖的中心。露米吓得抱住贝尼的耳朵。你不会想走上去吧？贝尼认真的点点头。如果湖在叫我们，那我们就必须去。他握紧心之灯，灯光回应似的发出柔软的暖光。两人一步一步走上通往湖心的光之道路。他们走到湖中央时，水面深处突然出现一扇由光构成的半透明大门，门后隐约看见一片闪烁的世界，像是记忆的碎片在流动。露米抖着尾巴。贝尼，你确定要进去吗？贝尼深吸一口气。我们已经走到这里了，而且这扇门好像在等我们。心之灯亮得更强，仿佛替他们鼓励。湖面轻轻呼吸般震动。来吧，听见我们吧。贝尼推开那扇由光组成的湖心之门。贝尼和露米踏入光之门后，眼前的景象瞬间改变。他们并没有掉进水里，反而来到一片发着暖光的森林。树木透明的像水晶，树叶轻轻摇动时会发出叮铃的清脆声，像在讲述遥远的故事。露米轻轻抓住贝尼的袖子。这是什么地方？贝尼望着四周，感觉胸口一阵温暖。这里好像是湖的记忆。他们越走越深，森林里的树开始发出轻轻的声音，不是风声，而是故事。贝尼走进一棵树，树身突然亮起柔光，渐渐浮现一个画面，是一只小狐狸帮乌龟修补破掉的壳。露米惊讶地张大嘴。哇，树会把别人的好事变成画面。贝尼轻声说。这是被遗忘的善良，湖把它们藏在这里。树叶轻轻落下，像在赞同他的话。就在他们继续前进时，一阵冷意突然从森林深处飘来，一道模糊的黑影穿梭在树间，让每棵记忆树的光都暗了一瞬。露米吓得跳上贝尼的肩膀。那是什么？贝尼握紧心之灯，心里一紧。黑影发出低低的声音，不要回忆。森林里所有光芒都抖了一下。贝尼深吸一口气。
他害怕记忆被看见。露米小声说。为什么有人会害怕善良？贝尼回答。也许他不是坏的，只是受过伤。贝尼没有后退，他抬着心之灯，朝黑影消失的方向走去。记忆树们像是感应到了什么，纷纷亮起柔光，帮他们照亮前方的路。露米在他头上轻轻点点。贝尼，你真的要追他？贝尼坚定地说。如果他在痛苦，我们就更应该去找他。也许这就是湖带我们来的原因。露米眨了眨眼，忽然鼓起勇气。那我也一起。两人加快脚步，朝森林深处奔去。他们追到森林最深处时，一棵巨大的记忆树出现了。它像一座水晶山丘，树心发着跳动的光芒，仿佛是整个森林的心脏。但黑影正紧紧贴在树心上，吸走它的光。露米惊叫。他在伤害森林。不，贝尼轻声说。他是在哭。黑影颤抖着，发出像孩子一样的低泣。没有人记得我，我只是被忘记了。贝尼握紧心之灯。你并没有被忘记，我们听见你了。森林最深处十分安静，巨大的记忆树微微发光，黑影蜷缩在那里，像一只受了惊的小兽。贝尼轻轻走近，露米紧张地抓着他的衣角。贝尼小心。贝尼摇了摇头，声音温暖得像一盏灯。他不是怪物，他只是太孤单了。黑影听见这句话，身上的雾气轻轻颤动了一下。黑影的轮廓越来越清晰，不像怪物，反而像一只小小的被雾包围的动物。他用颤抖的声音说。大家都忘记我了，所以我就消失了。露米小声问。你叫什么名字？黑影抬起头，两只雾蒙蒙的眼睛闪了一下。我原本的名字叫莹莹。贝尼心口一紧。莹莹，这是个很好听的名字。黑影愣住了，雾微微散开了一点。记忆树突然亮了一下，树心光芒散出一个画面，是莹莹小时候帮助别人时留下的善良记忆。她曾经帮过迷路的小鼠，陪过孤单的小鸟，也曾把食物分给寒冷的小鹿。露米捂住嘴。他一直都很善良。莹莹低头轻说。可是后来大家都长大了，越来越忙，没人记得我。我也不知道存在的意义是什么。贝尼把心之灯放在莹莹面前。莹莹，你没有消失，你的善良会在这里被记住。贝尼把心之灯举高，灯的光芒慢慢靠近莹莹，不是刺眼的，是温暖的，像被拥抱一样。莹莹惊慌地往后缩。不，我不配被记住。贝尼坚定地摇头。每个善良的人都值得被记住。心之灯突然发出轻柔的叮声，一束光落在莹莹身上，莹莹身上的黑雾开始缓缓散开，露出了她真正的样子，一只小小的白色的狐狸幼崽。露米用力吸气。它是狐狸宝宝。莹莹虚弱地抬起头。你们真的看到我了吗？贝尼微笑。看到了，而且我们不会再让你孤单。森林的光芒逐渐恢复，巨大的记忆树也亮得前所未有。莹莹靠在贝尼身边，像终于找到家的孩子一样。我可以和你们一起走吗？露米眼睛亮亮的。当然可以，我们是朋友嘛。贝尼点头。从现在开始，我们会一起继续冒险，也会帮你找回所有属于你的记忆。莹莹露出第一次真正的微笑。
而记忆树的光芒像祝福一样洒落在他们身上。离开记忆树后，三人继续向森林深处走去。越往前走，空气越凉，柔和的薄雾从地面浮起，像丝带一样飘动。不久，他们来到一片如镜子般的湖泊，湖心位置微微发光，像在召唤他们。陆米睁大眼睛，那里是不是下一个线索？莹莹小声说，我感觉那里有一个守护者。贝尼深吸一口气。就在这时，湖面突然出现一条闪亮的小路，由浮在水面上的光片组成。这是让我们过去的路。三人迈上光之小路，朝湖心走去。他们来到湖心平台，湖面突然泛起涟漪，从光中缓缓升起一只巨大的水灵鹿，鹿角像由星光组成，眼睛温柔却深邃。陆米吓得缩到贝尼身后。哇，它好大！水灵鹿低头看着他们。你们来到这里是为了让森林恢复完整的记忆吧？贝尼点头。莹莹小声补充，我们想让大家再一次记得爱与善良。水灵鹿的眼睛像湖面一样闪动。那么你们必须通过我的试炼，只有真正懂得彼此守护的伙伴，才能踏入下一片境地。三人互相看了一眼。贝尼握紧心之灯，轻声说，我们准备好了。水灵鹿轻轻踩踏湖面，湖心平台瞬间亮起一个旋转的风阵。第一道试炼，在风的考验中保护彼此不被吹散。呼，一阵温柔却强劲的风卷起，陆米差点被吹跑，尾巴都飘起来了。贝尼抓住陆米的爪子，陆米，我不会放手的。莹莹身形轻，被风吹得摇摇晃晃。陆米立刻伸手，莹莹，这边。三人手牵着手，像一个小小的圆圈一样稳稳站着。风越吹越强，但他们站得越稳。最终，风阵逐渐消散。水灵鹿点头，很好，你们不会让伙伴掉队。水灵鹿的眼中浮现出第二道光。第二道试炼，让你们看见彼此心中最害怕的事。平台上升起三面光镜。第一面镜子里出现了贝尼小时候害怕黑夜、害怕孤单的身影。陆米轻声说，贝尼，你已经变得好勇敢了。第二面镜子里，陆米看见自己总是被忽视，总觉得自己不够闪亮。莹莹握住他的爪子，陆米，你从来都是最温暖的那道光。第三面镜子里，莹莹看到自己被遗忘、被黑雾包围的过去。贝尼走上前，莹莹，那不是你的错，你值得被记住。镜面轻轻碎成光点，他们的恐惧也一起消散。水灵鹿的声音柔和，只有愿意理解彼此心的人才能通过这道试炼。水灵鹿抬起头，鹿角发出明亮的星光。你们通过了2道试炼，下一片境地将在天雾峡谷中等待你们。一道光球落到贝尼手中，里面是一个微型的星光罗盘，它会指引你们穿过迷雾，找到失落的记忆之源。陆米抱着莹莹，兴奋地跳起来。太好了，我们要继续前进了。水灵鹿缓缓沉入湖面，只留下轻柔的波纹。贝尼看着前方的森林深处，雾开始升起，峡谷即将出现。下一段旅程开始了。离开湖心后，三人依照星光罗盘的指引继续前进。一路上雾气越来越浓，森林的颜色慢慢被白雾吞没，看起来像进入了一幅水墨画。
前方出现一条巨大峡谷的入口，两侧是高耸的灰白石壁，峡谷中不断飘出轻柔的声音。嘘，不要害怕，前方有答案。陆米抱紧尾巴。这声音是谁在说话？莹莹小声说。好像是雾本身在说话。贝尼握住罗盘。不管是谁，我们一起进去。他们踏进峡谷，雾气立刻把四周包得看不见任何东西。就在这时，嗖，陆米看见自己前方出现一只发光的小松鼠幻影，跟它长得一模一样。哇，那是我自己。莹莹也看见一个小小的白雾狐狸与它并排走着，它抬头朝它笑。莹莹怔住。那是小时候的我。贝尼看到的幻影则是自己小时候第一次害怕黑夜的模样，缩在树根旁边。陆米伸手穿过去，幻影轻轻散成雾。贝尼沉声说，这些不是危险，是雾在提醒我们要认识自己。前方突然出现一条石桥，悬在雾中。当他们踏上石桥时，轻柔的耳语突然在四周响起。温柔是什么？光为什么会闪亮？朋友，要怎么证明？陆米被问得蒙住。咦，这是在考试吗？贝尼认真地说，这是谜题，用心回答就好。耳语继续，若你们想通过天雾峡谷说出你们心中的答案。莹莹深吸一口气。莹莹首先开口，声音轻却坚定，温柔，是别人害怕时，你愿意陪在他身边。雾气微微亮了一下，陆米紧跟着说，光之所以会闪亮，是因为它想让别人看到路。雾像听到一个温暖的秘密一样，飘出了彩色的微光。最后，贝尼轻声回答，朋友要怎么证明？是无论前面多迷雾，我们也永远不会放开彼此的手。空气忽然静止，然后雾气像被风吹散般一层层退开，露出前方清晰的峡谷出口。耳语温柔地说，你们的答案是真诚的。当他们走出峡谷时，前方出现一片黄金色的平地，中央是一块浮着的石碑，上面刻着，记忆之源不在远方，而在旅途中的每一份心意。陆米读完后愣住。莹莹轻声说，原来我们每一步都在找回森林的记忆。贝尼抬头看着远方升起的光芒，下一站就是森林真正的核心了。他们继续往前，准备迎接更大的谜题。三人沿着天雾峡谷走出后，终于来到森林最深处。这里的树木高大而茂密，每一片叶子都闪着微光，像在呼吸。中央有一棵比记忆树更巨大的古树，树干上镶嵌着水晶般的符文，散发温暖的光。陆米惊呼，哇，这就是森林的核心吗？贝尼点头，是的，而且我们要找到守门人。莹莹小声，希望守门人不会生气。随着他们靠近古树，树干间缓缓走出一只巨大的生物，守门人。它全身覆盖着闪烁的绿色叶片和柔光藤蔓，眼睛像森林深处的星光般闪亮。守门人低声说道，你们是心之灯的勇者吗？为什么来到这里？陆米鼓起勇气，我们想让森林恢复完整的记忆，让所有善良和爱都被记住。贝尼握紧心之灯，我们也希望你能帮助我们。守门人沉默片刻，眼神中闪过一丝哀伤。守门人缓缓伸出巨大的藤蔓，在他们面前
形成3个光圈。最后的试炼是，你们必须用心将森林的善良与记忆传递给我，让我重新相信被遗忘的爱。露米、莹莹和贝尼互相看了一眼，3人同时把心之灯举高，光从灯中溢出，温柔地触碰守门人。守门人闭上眼，低声：好，我愿意相信你们的真诚。整个古树周围的符文闪烁，形成一道光的漩涡，温柔而壮丽。守门人缓缓抬起头，藤蔓和叶片闪出温柔光芒，整个森林突然亮了起来。树叶、花朵、溪流、草地都闪耀出久违的色彩。被遗忘的动物记忆纷纷浮现，曾经的小狐狸、松鼠、兔子们的善行再次被记录。莹莹激动地跳起来，我们成功了，森林记忆回来了。露米拍手，大家的善良都被记住了。贝尼微笑，这就是我们一直努力的意义。守门人点头，你们真的懂得守护，现在我愿意帮助森林继续守护这份记忆。从此以后，贝尼、露米和莹莹成为森林的守护小队。他们不会停下脚步，每一次冒险，每一次帮助别人，都让森林更加温暖，充满善良。守门人微笑着注视他们，像一位温柔的老师，而森林中的每一个角落都留下了他们勇气与友爱的光芒。露米轻声说：贝尼、莹莹，我们的旅程还会有新的故事吧？贝尼点头，当然，森林里还有很多善良等待我们发现。莹莹摇尾巴，那我们一起出发吧。森林闪着柔和的光，风中传来轻轻的耳语。善良、勇气、友谊永远不会被遗忘。小朋友们，今天的冒险就到这里啦。在这段旅程里，我们学会了勇敢面对恐惧，守护善良，珍惜友谊。莹莹、露米和贝尼的故事还没有结束哦，这只是他们森林冒险的开始。下一集，我们将跟随他们继续探索新的奇幻地方，发现更多被遗忘的秘密。请不要错过他们的精彩旅程哦。如果你喜欢今天的故事，记得按赞、订阅频道，关注晴天故事屋。我们下个故事再见。